听您说，我才知道哦，原来油价，在今天的大反弹，但是呢，它应该还是在空头走势，但是筑底阶段就对了。对，目前应该是筑底。好，我，OK。想这个刚才瑞涵有帮大家很用心做一张哦，这个各页岩油的走势。那是你做的啦。这个真的很难找，不好找哦。这个资料你可以看一下哦。这个从11月份以来啊，大概平均跌幅哦，这个45、42、41。波段跌幅20%就进入空头了耶。对，因为其实它这里有一个很重要的因素，就是说，因为其实大家就是要把它逼退啊，页岩油就是要把这些厂商逼到挂掉。为什么你知道吗？因为现在的话，你看现在油价这个价位，其实在美国它有些区域页岩油的成本哈，就是厂商的成本，有些区域是在70几块到80块，是他们的成本区哦。有的人是60几块不一定哦，那就是看你当时在建制的时候的成本不一定。对，但是基本上大概60到80是页岩油厂商的成本区，所以它为什么油价一直打，就是要把这些人逼退出去嘛。好，让你倒没有办法赚钱。那如果你倒没有办法赚钱的话，那后面的话我油价后面就没有这么多的竞争对手，就不会有这个威胁来威胁我。所以他们为什么会跌这么多，就是因为就是说已经完全到他们的成本，然后根本生产也没有利益。还有一个重点就是说，很多页岩油公司都发了大量的债，这个才是重点。所以有很多的债，现在大家在说美国会有页岩油这边引起的这种债性的危机，就是新的一波倒债潮。那就是因为这一些你刚看到那些跌一半的股票，那些股票他们都发了很多债，然后所以这部分来说的话，为什么刚刚伯杰讲我就很认同，我觉得油价会反弹，但是绝对不会大涨，绝对不会涨到很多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好不容易快要给他们逼退了，如果现在再大涨，这不是开玩笑吗？等于白玩一场。所以它一定不会过80的那个区域，它就在这个区域里面让这些人撑不下去，撑不下去之后倒霉的是银行股，这是第一个。还有这些公司就非常危险。但是油价的话，那些产油公司他们今年没关系就算了，但过2年之后它还是赢家。我稍微补充一下，为什么惠子姐刚说那个美国银行业界会很惨，因为页岩油公司它要开采页岩油，那你开采要买机器设备啦，而且听说那个成本很高，你要先跟银行贷款。那如果我现在卖页岩油不赚什么钱的话，不赚钱我怎么去还银行的贷款？然后呢，惠子姐这么一说，感谢她补充，实在太重要了。伯姐请问油的图来一下，我真的觉得哈，国际这些人好贼哦。因为油国组织 OPEC， 我写清楚哦哈， OPEC 油国组织哦，他们就在开会的那一天硬生生的让油价跌破每桶70块美元的大关卡。惠子姐刚说页岩油的开采成本是60到80，我们抓个中间值，按得起70，所以他就是让它破了70，然后呢破了70之后，我最低好像还看到了66美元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页岩油开采成本是如果是70块或80块，它怎么可能会每桶卖给你60块的撩起卖页岩油？所以是不是只要破了70块就能够把页岩油打趴了这些公司？其实这个哈，像这个《倚天屠龙记》里面哦，这个金毛狮王谢逊他的七伤拳，你打出去你自己也是受伤了。真的，油国卖油也收入变少，对你自己也是受伤。他们曾经有讲过说啊，就是沙烏地阿拉伯，他曾经就是有外电一些资料，他统计他的一些库存啊，他的一些数据，他就可以跟你玩6年，他可以跟你玩6年，他现在的外汇存底之下，他6年都没有关系，所以他根本无所谓，我就让你在这边。但是在这边重点是，我如果只让你一天在这边，一个礼拜在这边，这些公司不会挂掉。但是我如果让你1年在这里，那些公司就挂了。我先问仔细，页岩油的成本多在70块美元以下。刚惠子姐说60到80，所以也有70几的，也有70几。这个看美国的区域，它好像是看美国不同的区，就是某些区域它是70几块的为主，啊，某些区域是60几块。我为什么要厘清？因为我曾经在100%节目当中听到有专家说，因为页岩油刚开采的时候成本确实是比较高，可大家熟练了嘛，机器也该买都买了，所以就会把那个开采成本降低，降到你刚所谓的有的还到30、40美元，是不是这样？好，但是这有个问题。因为它一开始开采的时候，你还要认这些折旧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你相对的成本高，但是不是每一口井挖下去都可以10年、20年这样子弄的？当然啊。你只有大概在前3年、2年的时候，你的产量会是最高的，再来又会递减。因为你挖下去必须要有油页岩，有这样的岩石才能够开采到页岩油，所以不是每挖必中就对了。对，这是一个啦。然后另外就是我刚才讲的这个边际效益递减的这个问题。好，那另外刚才讲到为什么是七伤拳，因为 OPEC 成员国他们自己的这个整个财政支出的成本是在油价80美元以上才能达到平衡，所以这样就有问题了嘛。对。那所以我们再往下看，
这些页岩油股到底为什么会破底？换句话说，油价如果跌破了80块、70块这些重要关卡，产油国那些的财政收支就会是不均衡，债务高过它的收入喽。对，所以啊，我刚才会讲说这个是国际角力的问题嘛。Okay. 你像比如说沙特阿拉伯，刚才会直接说它可以撑6年，对不对？那你伊朗撑得到6年吗？你的伊拉克有办法撑6年吗？不可能，这些小国、啊。对，那他们里面 OPEC 自己会不会有角力？对，也会嘛。委内瑞拉上次在 OPEC 的成员当开会的时候，他就叫苦连天了，他说我的收入都递减了。对，所以我就说这个就是非常非常复杂的一个情势。好，那另外的话，这个刚才有讲到嘛，市场担忧另外一个次贷风暴，为什么？因为整个来看，从2011年起，整个美国能源业大概丢了$1.5兆进去，哇，资本支出这么高，那他发的这个能源债券占整个垃圾市场债券15%以上，所以刚刚惠慈姐就是讲到重点嘛，他让你这些有这个所谓被人家抽银根的问题嘛，因为他们营运杠杆非常的高嘛，那只要到时候问题一出来，银根抽，不然这些银行也会倒嘛，对，那最后他就退出去了，那我觉得目前来看他是有逼退一些比较小型的这个公司，因为对开始看看有人在问说，哎，这个我要怎么让这个专有机器休眠之类的，已经开始有这些出来了。所以我结论要个答案了哈，因为美国股市的收跌，尤其科技类股的大跌，来自于苹果跟页岩油相关概念股重挫。美国股市第一个问题，伯姐，美股会继续再重挫吗？尤其科技类股。第二个，如果美股继续跌的话，那台北股市呢？因为今天我们也跌，电子类股有点提不起劲儿。我想美股的部分来看，我想它还是比较会维持在高档做震荡了、啊。要跌应该是一月以后的事情了、啊。我觉得目前来看，它的趋势并不会说一天的重挫而改变。一月以后是因为要准备升息的预期心理吗？对，我觉得那是明年度的事情。那以今年来看，还没有这些问题。那以台股来讲的话，我想就是一个成语叫做内忧外患了。哦，这个内忧，我觉得快要开始见到曙光了，因为这个党主席也辞了，那内阁是不是会有新的气象？这个我觉得它是其实是一个正向的期待性，对，它是一个正向的。那外患就是所谓外资的部分嘛，外资连续2天开始卖超了，我想对于指数它是不利的，但是呢你可以看到内资又开始回来了，对，对不对？刚惠慈姐对，惠慈姐说生技股上来了，其实不止生技股，你看 OTC 指数在昨天开低的同时，很多中小型的电子股有题材或有法人筹码都开始往上拉了。这两天很明显，从一选后大家看第一天指数大跌的时候，其实你看中小型股那根本就不是跌100点，看起来就像涨100点。关于 OTC 哈，我也发现到了今天的涨幅，今天是收高的，而且涨，然后集中是大跌的。昨天也是呢，这个贵买比这个集中还要来得强。还记得第一段吗？微良有提到哈。请问微良啊，贵买市场这种强势的表态，然后你再看那个，好几大类都在 OTC， 生技啦，什么涨停板当中很多都是在 OTC， 是不是就是呼应您说的主力大户进来的证明？只要贵买够强的话，对不对？对，没错，因为这两天其实贵买很多的像这种游戏股啦、生技股轮番的上阵，那像昨天指数部分。还能够从平盘以下拉回到翻红，那今天更是直接就是上涨了。好，所以很明显的这个部分还是小型股比较活泼一点。所以伯姐，大盘您的研判就是只要内资加上主力大户，我们国内资金够团结，应该是带得起来。好，我是这样觉得，是 OK， 但是你要记得、okay. 现在是走强者恒强年底之前的做梦行情，好这样就好了，不要急哦，因为有些的标的呢，指标股我们待会儿，尤其像11月营收成长股，我今天有列一题，请专家帮大家追。说到内资团结，八大关股行库，请先秀过一遍，团结他就做给你看，选前猛卖了，选后盘不好就开始买起来了，告诉你要团结哦，内资买，大户进来，然后有利多可能哦，所以八大关股行库也买了。我们现在就怕的是伯杰说的外资，所以请把那个讯号，刚刚有说了，台子期的进口数由多翻空，这刚刚看过了哈，加空的口数就是9000多口的空单了，然后价差呢转为逆价差，我才会担心说大盘恐怕会再跌哦，不知道哈，待会再听看一看。选择权的部分呢特别啦，看涨的买权增加比较多，所以我才会大胆假设嘛。那外资呢这个两卖追空力道可能会有限哦，只可惜呀、啊，你看那个借券。
外资借券的部分金额就是大大的增加。可话又说回来，台币可以追踪外资进或出嘛，哈，这两天超级奇怪。昨天呢，如果你有看百分百，昨天台币哦是在最后一盘踢，硬生生的重贬一脚。今天先说盘中，就这么猛的往下强升一脚，贬一脚，升一脚，落差就两脚了。今天台币果然是收升的，升了3.3分，收在31.106。问一下汉城，所以最近的那个资金的流向，到底外资会继续空下去吗？我觉得外资不是空。那它是其实刚刚我们看到说外资的一个部分期货是多单减少，对不对？刚刚微良也提到加空，对，其实你看到原本是多单8000多口，对，然后减到差不多平的一个附近来看的话，其实这来讲算是中立而已，它不算空，也许它把多单先去做一个结仓而已，可能是避险。可是我觉得最重要的是选择权，选择权大家，你昨天的资料有没有看到？昨天的一个卖权是大幅减少的，今天反而买权是大幅增加的，代表外资有做空吗？没有，反而在选择权它是做多的。对啊，选择权它并没有很偏空啊。对，没错，所以代表说外资来讲，其实并没有那么偏空的一个做法，而且外资这两天的一个现货卖超，其实我认为只是股票的一个调整。还有一点，我其实我也认同刚刚汉城所说的，昨天的台币的重贬，我们的专家阿文塞有说哈，那是因为昨天的日元贬到了，看日元昨天呢盘，昨天贬到119，今天呢有没有再次昨天，今天的日元回升到118，我才说哦，昨天的9好流行，那今天流行8，日元是118，对不对？今天韩元也流行8，昨天呢它贬破了119，今天呢来到了111108这样子，所以它也回升了。所以如果以今天来看，台币、韩元跟日元回升，也就是资金还 parking 在国内就对了。的确是没有错。Okay, okay. 其实我们可以看得到说，昨天的盘是因为为什么选举完之后很恐慌。第一盘、第二盘那是恐慌性杀出来，对。可是问题是外资卖超，虽然有卖超，可是卖超的幅度也没有很大。可是你看昨天的一个盘，大家那种兴奋的程度，其实比恐慌的程度还要来得高。为什么我这么讲？很多人很兴奋。我跟你讲，以我了解的，很多的大户，昨天我都不知道怎么解盘了，有兴奋吗？没有，没有。其实很多的大户，你会发现到说，其实他们是很兴奋的。为什么？你会发觉到很多的股票开低之后很迅速的拉升上来，而且涨幅超大的。刚不是提到主力吗？我们看一档股票叫金项店。你们看到金项店开低之后直接拉上来，很迅速的时间拉升到涨停板。今天照拉不误哦。对，这是近期大户的一个指标股啊。这代表是什么？很多人在等待这个时机。为什么？很重要一个原因叫做选举之前外资是一路在买，买了再买，买了差不多将近10个交易日。可是当这些投资朋友他在观望，又等选举的一个结果出来，他也不愿意去做一个押宝啊。可是他选完之后，好不容易看到这样的一个机会，外资既然在买，他可能一下子丢出来吗？也不太可能。所以很多人就看着开低的时候去寻找好股票，去做一个逢低布局承接。我懂了，而且我也相信，真的兴奋，因为我刚刚汉城讲兴奋的时候，我本来不认同惠慈姐啦、汉城啦、伯杰啦、微良没点头，其他的猛点头哦，哈，所以我们就进广告了，好不好？到底有多兴奋？可是那个兴奋哦，上阶段我有说哦。年底到明年过年前，农历过年前，股市一定大涨吗？这个观念好像只对了一半哦，又要怎么样的解释汉城的大主题？所以现在兴奋有理吗？冬天到了，好想用暖气哦。来就不。